大家好，今天是2018年7月9号星期一，可能有朋友已经猜到了我今天想说的话题。今天是中国那个709案的3周年，又是中国大陆的敏感词儿，所以咱们今天就来聊聊敏感词儿啊，这也是我们墙外的脱口秀节目的一个长处，一个优势。同时呢，中国大陆正在热映的那部电影《我不是药神》票房和口碑俱佳，我今天也想把它放在一起来说一说，然后就找一找709案、我不是药神这两个事儿之间的关联点。首先，我不知道是不是有大陆翻墙出来的网友还不知道这个709案的，所以先简单介绍一下。它是发生在2015年7月9号，从这一天开始的大约一个月时间内，中国总共有超过300名维权律师，连同他们律师事务所的工作人员、家属、他们的当事人、维权案件的参与者、支持者啊，总共有超过300人被逮捕传唤，以种种方式限制人身自由。那整个这个事件呢，被叫做709事件啊，它是从7月9号开始的。那么这个事情呢，对国际社会转变对中共政府的印象起到了相当大的作用。在这些被捕的人当中，多数在压力之下以各种方式妥协，比如说上电视认罪、指控和揭发同道。当然不是说因为做出了妥协，他们之前所做的事情就变得没有意义了，不是的。因为在那样大的压力环境下啊，当局从各个方面施压，除了你个人承受的之外，还有你家人承受的，所以做出一些妥协啊，违心的妥协，其实呢也不应该被过多指责。但是也有少部分人一直在压力之下没妥协，从而承受的也更多。比如网名屠夫的吴干啊，就在2017年被重判有期徒刑8年。另外一位王全章律师到今天为止已经失踪了1097天，音讯全无，而他的妻子李文足还在为打探丈夫的下落而四处奔走。而这3年期间也正是当局大力宣传所谓依法治国的3年。人权律师加上良心媒体、维权活动的参与者和支持者，他们所结成的联盟是从上个世纪90年代开始在中国社会兴起的一股力量。他们是努力从个案出发，依据中国现有的法律体系来推动社会的公正和开放。但实际上呢，这种努力在法庭上取得的胜利并不多。2009年的邓玉娇刺死银官案是很有名的一个个案，大家都知道了。最后他是在强大的社会压力之下，邓玉娇是被鉴定为有精神病的症状而被免于刑事处分。但是最关键的官员的强奸行为和邓玉娇的防卫行动，他并没有在法庭上得到认定，所以邓玉娇和他的家属最后是接受了精神病这个污名而换取了免于刑事处罚。严格的说呢，这个案子最后辩护方并没有获胜，但即使这样的案子在中国也是凤毛麟角，因为当局迫于舆论压力做出了有限的妥协。大多数情况下，这类案件它所能收到的社会效益，就是在过程中向公众展示了中国司法制度的荒谬啊，它的表里不一，说一套做一套。政府虽然能够强行规定这个判决的结果啊，有政法委、各级党委在干预，但是呢，这个依法治国的外衣被人扒掉了，显然还是极度恼怒的。在这个709律师群体当中，王全章律师、王宇律师、江天勇律师、李和平律师、唐金玲律师、李春富律师，他们都曾经大量代理过法轮功学员的案件，基于宪法的言论和信仰自由做无罪辩护。由于法轮功呢，在中国是遭到系统性的镇压，在中国目前的那个制度环境中，实际是处于完全被隔离的受歧视状态，就是已经没有自我维权的空间。现有的这个法律条文当中已经不存在与你有利的条款你可以加以引用了啊，所以本质上呢是不同于中国其他的维权团体的。因此这个法轮功问题啊，也被法律工作者，很多法律工作者视为畏途。有一部分人权律师呢，他是为了自己的维权工作能够长期进行下去，不过快的招致政府的打压，他也尽量少碰法轮功的案子。因此敢于承接法轮功案件并且做无罪辩护的律师们就更加显得其有勇气。因此前面谈到的那几位律师，他们也是承受的压力最大，受到的打击最严重。如果我漏掉了某位律师的名字，在这里表达歉意。共产党的出发点十分简单，他说法律是统治阶级意志的体现，那就是我的意志体现。可是出于平息社会矛盾的需要，
在法律制度的设计上呢，它需要在程序上和具体操作环节体现出一定形式上的公平。于是乎呢，这个司法在实际运行当中，它就可能出现个别案件上它的结果与党的利益和目的不一致。当这种情况发生的够多的时候，党就会担心一种反噬的现象，就是依法治国变成了依法反党。环球时报这些喉舌媒体们习惯于把这种现象归结为某些别有用心的人和境外敌对势力相勾结，钻了中国法律的空子。但实际上呢，它得归结于这样一种自相矛盾，就是中共既将法律的权威高于一切，又将党领导一切。那么想改变党领导一切这个状况的人，当然就会援引法律权威高于一切这个原则了。而这样一个方向呢，它是既符合中华人民共和国自己宪法的，确实它也是符合人类文明普遍潮流的。我们要知道，这个社会的变化，它是一个动态不歇的过程，它绝不会因为出现了某一个伟大的党、伟大的领袖啊，这个社会就冻结在一个状态上100年不变了。人是有代谢啊，人们的观点和利益是处在不间断的分化组合当中，所以人类文明的一大进步就是创设一个法律的环境，让不同诉求的群体在法律当中啊各自援引对自己有利的条款，通过持续不断的争论。就是通过持续不断的立法和司法辩论，以和平的方式让社会不断的自我调整，然后在动态之中达成各个利益群体之间的大致均衡，不至于让这个社会陷入毁灭性的内乱或者内战。因此呢，所谓钻法律的空子，本来它就是法治的应有之义，它就是在法治之下各个群体博弈的正常状态。说到这儿呢，我又想引用一下法国人托克维尔在1835年出版的《论美国的民主》这本书当中谈到的一个观点。这本书当中呢，托克维尔谈到了公民社会它要长期得以维持并且呢自我纠正有一个关键原则，就是说它既要消除一个有形的贵族阶级，同时还得缔造一个无形的贵族阶级啊。这个观点呢，其实不是它的原话啊，是我的总结。所谓有形的贵族阶级，就是一批人他占据财产上的优势，进而形成了政治上的特权阶层。贵族阶级的存在，它就意味着社会鸿沟和权力的不平等。所以这个贵族呢，它虽然在历史上并不总是和民主处于尖锐的敌对状态啊，并不总是这样，比如在英国的历史上就不是这样，但是呢，贵族的存在它毕竟不离于民主的实施。那么美国是怎么消除这个贵族阶级的呢？其实美国的早期移民里面就没有啥贵族啊，人家贵族都是有城堡有庄园在欧洲的，谁会去那个鸟不拉屎的蛮荒之地，对不对？但是呢，美国的早期立法者仍然有强有力的手段防止贵族阶层在新大陆产生。但是请注意啊，不是革命啊，不是人民民主专政，是什么呢？是财产继承制度。英国实行的是长子继承制，而美国实行的是子女之间平均分配父辈的遗产。长子继承制它有利于财产在代际的传承当中保持集中，而平均分配呢，则会造成财产的分散啊。当时的财产主要指土地啊，当一个大庄园在四五个继承者手中被分成四五个规模比较小的农场之后啊，你看任何一个继承者他就不再具备他父辈那样的财力维持奢侈的生活和排场，他也就没办法操办那种大规模的上流社会舞会和社交活动。于是乎呢，他的知名度、影响力和声望就在不断的下降啊，他也就没有那种强烈的荣誉感去维持一个家族的显赫荣耀，自然这个家族的政治影响力随着他的财产在子女之间分散也就会逐渐减弱。如此这般，遗产的平均分配再实行几代人啊，一个显赫的家族除了他留下一段辉煌的记忆之外，你看他和普通人就没有什么两样了。所以说要消灭贵族阶层，你是不需要搞暴力革命的，不需要搞人民民主专政打土豪分田地，你只要把遗产继承制度改一改就能做到。同时你也要有等待几代人让结果逐步显现的耐心。那也许有人会说，美国后来不是还有那么多大富豪吗？他财产不是又集中了吗？那是19世纪后期工业革命完成以后所崛起的资产阶级新贵，他们和传统的那种
与土地结合在一起的贵族啊，又不是一个概念了啊。资产阶级新贵他们的社会关系网络和观念和以前的贵族有很大差别。贵族和农民之间是人身依附关系，这种不平等的社会关系网络是这个公民社会的巨大障碍，而资本家和工人之间是雇佣关系，雇佣它是建立在人身自由前提下的平等契约关系，这种关系呢，对资本家自身是有利的啊。当然这个话题要展开说就太多了，今天咱不细说。好，咱们就说问题，消灭了有形的贵族阶级，它会有力的促成这个社会的公平，但是它带来一个后果，就是民主有走向多数人暴政的危险。没有这些贵族作为社会意见的标杆啊，他们都是社会仰望的泰山北斗嘛。没有了他们，那么多数人的意见就成了社会上的唯一权威。而群众呢，又经常容易被激情所带动，走向自己真正利益的反面。请问怎么办呢？所以为了公众的长远福祉，消灭一个有形贵族阶级之后，还必须培养起一个无形的贵族阶级。是谁呢？托克维尔给出的答案就是法学家阶层，法律工作者。所以这就联系到我们今天的话题了。这个法学家既指法律学者，也指专业从事法律的律师啊，这些工作者，他们由于工作习惯，他们对观念之间的规律性联系有着天然的敏锐，他们整天都在辩论什么叫做公平，什么叫正义，他们不会被多数人的激情所轻易左右。同时呢，这个法学家长期以来在社会矛盾当中扮演着仲裁者的角色，他们有把人们盲目的激情引向正轨的习惯。他们和贵族一样热爱规范，也像贵族一样对群众的愚昧反感，对民治政府怀有深深的蔑视。这些观点呢，不是我说的啊，是托克维尔在他的书中所提到的观点。在他看来，法学家的贵族气质，他们对政治正确的这种蔑视啊，恰恰是公民社会的宝贵财富。不管在这个社会当中的权威是多数人的权威，还是某一个政府的权威，只要他是诉诸于诡辩，他不能够对观念之间的规律性联系做出清晰的说明啊，法学家们就鄙视你啊，诸如党要领导一切，又是法律权威至高无上，这种说法就是典型的会被法学家群体所嘲笑的胡言乱语。而在中国的现状呢，就是实体的贵族阶层在不断的膨胀。中国目前的特权者和既得利益者自己不具备贵族的品性和气质，对于有潜力成为精神贵族的人，就是知识群体，特权者是想把他们变成自己豢养的犬儒，对于最有可能成为精神贵族的独立法学家群体，则加以残酷的压迫。当然我们刚才说的托克维尔所讨论的问题是在民主社会这个环境之下啊，它和中国的现状有着根本的区别。但是我们可以看出，托克维尔所主张的维持一个公民社会所应该有的那些有利的因素，在当今的中国社会都在被不遗余力的加以铲除。这是我对709三周年所发表的感想。接下来说一说我不是药神这部电影啊，这部电影它怎么和709案能够挂得上钩呢？我还是需要做一段铺垫。每回一说这个电影的剧情啊，就有网友表示抗议，说你不能剧透。那咱们就说一说《我不是药神》这部电影它所依据的那个真实事件。2015年，中国有个叫做陆勇的白血病患者，由于他服用的那个正版进口药物价格太贵，感到无法承受，所以他就去印度购买仿制药，也为病友代购。国内一盒20000多块钱的那个瑞士药厂的正版药，印度的仿制品只要200块人民币一盒啊，大概只相当于瑞士正版药的1%的价格。但由于他为病友代购，这个仿制药呢又没有进入中国的药品销售目录，所以就被以销售假药起诉了。但后来在白血病病友的联名声援之下，他确实呢也没有通过销售来牟利，就被免于起诉了。就这么个故事，后来被改编成电影，叫做《我不是药神》。那为啥这个国内进口药这么贵呢？由于这个电影，这个问题就引起了争议。昨天还有网友给我推荐了老梁啊，就是梁宏达先生评论这部电影的视频。这个老梁也说呀，这个大家要理解，这个进口正版药由于它有昂贵的研发成本，这是导致它高价的重要原因。政府呢也在和外国药商谈判降低进口价格，所以大家不要一股脑的抱怨政府，政府有政府的难处什么的。关于这个高药价的争议啊，
我觉得我们还是得从事实出发来分析问题的症结。当然这个制药企业牟利的动机，它当然这个药价是定得越高越好，加上这个新药确实也有巨额的研发成本，这都是导致高药价的原因，当然是不假的。可是我查了一下，这部电影里面所说的格列卫这种抗白血病药物的价格，我看到了两个消息。一条是说2015年这种药品有所降价，还进入了浙江省的医保，在那之后呢，它每一盒的价格呢都是在2万1到2万3之间啊。另一条消息是说，这种药今年五月份在各国的零售价，以人民币计价，韩国呢大约一瓶是3000块人民币，香港一瓶是17000到19000块人民币，美国大约是19000元，在中国是23500元，这是今年五月底这种药品的各国零售价。也就是说，格列卫在中国降价之后，它在各国的零售价当中仍然是最贵的。按理说，中国有巨大的病患人群，它有巨大的需求，而人均收入又相对较低的情况下，它零售价不应该是最高的呀。就是你从市场的规律，从药厂的定价各方面来讲的话，这种情况都不能说是很正常的。当然，这种差异的原因就是中国收入低市场大反而药价高，这个原因呢我们还是得从中国的药品流通过程中来寻找，你不能只从药商那里去找。2016年5月份经济参考报有一篇文章披露，中国的各级经销商对进口药的渠道加价达到了 40% 左右，请大家先记住这个数字啊， 40%。这是体制内媒体在2016年的一个笼统说法，可能某些药品的渠道加价比这还要高。人民网在2015年的一篇文章里面说到，医院的药房卖药，它可以在购进价的基础上再加个 10%到15%， 这还不包括暗中的回扣。我不知道他所说的医院加价这 10%到15% 是否包括在前面所说的经销商加价的 40% 里面，我的理解呢是不包括。也就是说，进口药的零售价最后到了患者手上的那个价格，咱们拉通来看，它比起厂家，就是外资厂家出口到中国的那个到岸价格要高出多少呢？要高出 40% 到一半以上，某些药品可能更高。那从今年5月份起，政府所推动的抗癌药降价模式，它采取了一系列手段，包括哪些呢？第一，要求厂商降价；第二，降关税；第三，进医保；第四，简化药品上市的程序。可是咱们前面所谈到的占到进口药零售价 40% 到一半以上的渠道加价，政府以一句减少不合理加价带过，就是合理加价要保留啊。也许真有合理加价，关键是增加药品价格透明度这个问题上没有具体承诺。这当中的关键点呢，我们很容易发现，就是医药经销行业也是高度垄断的，他们的利益不能被触动。其实对这个问题的分析角度啊是非常简单的，你只要看一种药品它的价格主要构成部分在哪里，哪里就是你该去砍价的重点嘛，对吧？这个是很符合常识的。之前格列卫这种药，如果它的价格主要构成部分是在厂商那里，那找厂商谈判砍价就是你工作的重点。可是之后这种药品的零售价仍然偏高，在各国的这个零售价对比当中，中国市场最大，可是零售价却是最高的。所以这种情况下，矛盾的主要方面你就不能够从厂商那里去寻找了，而应该关注国内的流通渠道，应该向渠道开刀了。我不是药神这部电影所反映出的高药价问题，它和今天所讲的709律师案关联在哪里呢？关联在于中国的媒体人们呢，他们现在不敢触及问题的重点，他们小心翼翼地避免挑战垄断了医药经销行业的既得利益者，从而呢造成这个舆论环境也把公众的注意力引导向偏离了重点。而维权律师们所做的正是这些媒体人们所不敢做的，他们所存在的意义就是把公众的注意力吸引到真正的重点之上，重点就是透明二字。药价的不透明只不过是这个社会结构性不透明的一个表现。咱们说把某个暴利行业内幕曝光的最有效的方式是什么？其实就是司法诉讼，因为司法诉讼它能够让两造，也就是持不同观点的各方去提供细节的证据，
能够被公众所了解，能够把这个行业的内幕曝光。只要有一群专注于公益的法律工作者，他们又在不间断的活动，那么能够带来曝光效果的诉讼机会，它总会在某一个时刻出现。那么那种损害公众利益的暴力行为啊，就是利益的利啊，暴力行为就会被置于众目睽睽之下。这群维权律师所致力于反对的社会结构性不公正，它不仅仅体现在拆迁纠纷和信仰群体身上，只不过是在这类案例上它暴露的最充分啊。这种不公正它也体现在社会生活领域的方方面面啊。所以我不知道白血病的病友们，你们有没有想过啊？当你们觉得那些维权律师是卷入了政治敏感事件，避之唯恐不及的时候，你想过没有？你一个月挣两三千块钱的工资，买一瓶两万块钱的天价药，也与你身边缺少像这种维权律师一样的人，与你身边缺少这样的人也有关系呢？你有没有想到过，他们所争取的社会公正和你每个月掏的药费也有关呢？我不是药神这部电影啊，它被很多人指出是模仿韩国电影辩护者啊，是山寨人家的创意。其实呢，我非但不反对这种山寨，我还很欣赏这种山寨，因为韩国电影辩护者讲的就是人权律师的故事。一名律师，他为触犯了政治敏感事件的弱势者而辩护，他自己最后被政府所威胁，被当时的韩国独裁政府送上了法庭。影片的结尾呢，就是一个个律师挺身而出，我愿意为我受难的同行辩护。我不是药神，他这个结尾的模仿，对辩护者这部电影的模仿，我把它当成一个善意的模仿。尽管这可能不是出于编导的主观动机，但我也希望电影辩护者最后那一幕在中国发生。法学家群体们挺身而出，我愿意为自己受难的同行而辩护。那才是你们应该扮演的角色，这个社会的精神贵族。今天这个话题就聊到这儿，谢谢大家。今天这一集的音频和文字稿，包括音频的在线播放和下载，会放在我的会员网站文昭.ca上。咱们明天再见。